这个 RIMPAC 就是环太平洋军演2018，这个6月27号到8月22号吧，在东太平洋举行。这个美国呢是国际日期变更线，国际日期变更线以西属于第7舰队，我们对面是第7舰队，以东属于第3舰队。这个事儿呢是每2年搞一次，第3舰队主持。今年参加的是26个国家，一共是47艘舰艇。另外呢还有200多架飞机，2.5万人参加。这个主要是在夏威夷嘛，夏威夷周边海域搞的这一次。这一次呢弄出了一艘这个坦克登陆舰，就是新港级的坦克登陆舰拉辛号。这个舰是1971年服役的，现在服役现在快半个世纪了啊。这个世界上呢现在还有一些国家和地区在服役啊，现在算了算，一共造了20艘，现在还有12艘在服役。中国台湾啊还有2艘新港级的登陆舰在服役。那么这个舰呢就是击沉一艘舰啊，这是惯例，每次环太平洋军演都要拉出一个来祭旗啊，都要击沉一艘舰。以前呢我在别的节目当中说过，因为这个 RIMPAC 演习是从70年代就开始，一开始每年搞一次，以后2年搞一次，差不多每次搞我都给大家评论。原来不上电视的时候我写文章啊，这感觉挺好玩的一件事儿。以后呢中国军队参加了啊，我就评论，在电视上评论比较多。所以击沉一艘舰艇是为这次演习画一个句号啊。以前呢演习的时候还经常出现事儿，比如这个炮塔爆炸了，那个自己人打自己人了，都要死人。今年这一期呢还算不错了啊，没有什么出现重大的伤亡事故。